家好，欢迎来到明星面面观。年初的时候，也就是月初，龚俊获得了2022年度全媒体推荐男歌手，有开心的，有不满的，有嘲讽的，有和气的粉丝说住龚俊的歌又不花钱，大家开心就听，不开心就不听。关注内娱的可能知道，龚俊唱歌跑调算是他出圈的一个标志，一句我爱你芜湖更是让芜湖文旅前来认领。而事实是，就算不懂得乐理的听众也能听出来，龚俊唱歌只是有点大白嗓，音色气息都可圈可点，并不存在唱歌跑调。他未出圈时候的 OST 听众也是 OK 的。个人还觉得龚俊音色比某些爱豆花里胡哨的咬字唱腔好太多了，但乐子出来，友善的爱调侃一二，不友善的就习惯了攻击。龚俊给自己的定位从来都是演员，作品是立身之本，唱歌是乐趣和工作之一。而实际上，龚俊的几首歌在各大榜单遥遥领先，这和全媒体推荐异曲同工，听众喜欢。龚俊这一年唱的都是国泰民安、拼搏进取的正能量歌曲，带给大家快乐、幸福感的同时，引领粉丝积极向上。龚俊本人充满活力，谦和有能量，一身正气，过生日唱《我和我的祖国》的青年，不推荐龚俊，推荐谁？青年说也是我尤为喜欢的一首歌曲，尽管已经是被拍在沙滩上的前浪，听到青年说还是感觉非常振奋，撸起袖子还能再干几十年。会看到很多人调侃青年说辟邪，哈哈，其实就是歌曲充满了积极向上的能量，龚俊的音色又有青年音和活力，并且在 MV 中也非常能感受到他对时代的热爱和呼唤。星逢大国之泱泱，吾辈更应当自强，何为热爱？赤脚穿过长巷，行遍千峰踏过万江，不怕他人阻挡，何为青春？敢于无畏生长，何为担当？也感谢词曲作者高颖也赋予了这首歌非常激昂的意境，每次听龚俊的这首歌都感觉焕发精神力量。前几天的网络视听年度盛典，龚俊再一次以完美的表演给我带来了触动和能量。这次网络盛典，龚俊和张云龙共同演绎了一个情景剧《青年志》，内容围绕龚俊饰演萌新的展馆讲解员和张云龙饰演的八一勋章获得者排雷英雄杜富国的核心事迹展开。二人在时空穿越间的对话，给我们展现了一位位时代英雄的风貌，鼓舞人心，非常让人动情。作为群众，由衷的对时代楷模、当代英雄们表达敬意。作为观众，我满意龚俊认真全情的表演投入，更欣赏他身上的正气和赤子之心。记得芒果给龚俊饰演的讲解员的描述是一袭黑衣素光明，满眼热忱传正气。除了龚俊外在的正向气质和饱满状态非常吸引人，你看得到他整体的表现，也看得到聚光灯不在龚俊身上的表演细节。龚俊的呈现非常打动人的地方就是自然流露，目光、眼泪、惊讶或者落寞，感觉我就是和他一模一样，对英雄充满崇敬、惋惜、敬仰的小小讲解员。如果表演给多了，就难免会有情景剧变成舞台剧的生硬感，少了就是故事大于人物进行直白歌颂的尴尬，而他呈现的刚刚好，二位带来的表演很难不共情，更注视了眼眶，更有网友说看了想一秒入党。时代赋予了我们更多机会，不论青年、少年、老年，愿我们少壮努力，青春敢为，老骥伏枥，力可为之志，做有为之人，和龚俊一起向英雄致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我们下期再见。